听众朋友们，继续回到真心看世界，我是怡君。在我们今天节目当中，刚才跟大家分享的这张的照片哦，可以看到了，这个是很可爱的幸福蔬果车。那这辆车呢，特别从高雄啊，今天来到了大爱电视台。我们先欢迎的，这是来自于高雄防毒教育宣导团队的炯元师兄，凤琴师姐。曾经呢，在我们的大爱剧场哦，应该是多年前，报道屏东徐云彩师姐的故事。其中有几集啊，令大家印象很深刻的，也就是这样的一个陪伴关怀、一个更生人的团的这样一些故事。其中的主要的人物啊，就有我们的炯元师兄。对，而且呢，那时候呢，碧秀师姐来访问你们嘛，哈，那也因此结下了这一份的姻缘。所以呢，我们都要像现在这些水果，其实也因为疫情的关系啦，哈，大家的生意都不是这么样的好。那你们，好像也是因为透过关怀我们更生人或者关怀师兄师姐，有这样发现这样的一些小农经济上的困难，好不好？是炯元师兄来跟大家谈一下。因为当时屏东监狱，我们徐云彩师姐、蔡敏惠师姐他们在里面陪伴，如何陪伴我？我出狱之后，就是由杨九的师兄辅导我去开豆花店，如何去陪伴我，就把这一份传承下去。就是有一个好姻缘，就是我们高雄，我属于是高雄的桥头和气，桥头和气它属于的区块是燕巢还有紫宽弥陀，我们就是燕巢那边有三个监狱，就是明阳中水，还有第二监狱，高雄的第二监狱，还有我们的燕巢的戒治所，就是这个戒治所，就是里面它里面都是吸毒案，是吸毒案的同学，你要去上人所讲的，用什么人去渡什么人是最适合的，因为我们当时都是施打毒品这样子的过程，转变过来，就是我们要如何去带领那一些吸食毒品的人如何转变，所以我们走入到戒治所的时候，才发觉说，这些人不是他们没有要改变，是他们没有方法，也没有一些可以去机会。就我们如同说，我们走入社区去看个案，同学一出狱，我们要去看个案。有一次在屏东在看个案的时候，就有一位师姐说，他家在种枣子，就是那田那个蜜枣，好吃的蜜枣。然后我就去想说啊，去找一些蜜枣来看看。结果一走进那蜜枣的园主也是我们慈济的师姐因为那个师姐她早期的先生比较早往生，往生之后就是靠她一个人独立养活两个孩子，那个孩子就是靠着那个蜜枣园这样子在养活他们，而且那个小孩子也都是在参加人家那种不好的阵头啦，或是跟那些人在鬼混嘛。如果说走进去的时候能够顺便把他渡看看渡出来这样子让那师姐比较那么不会说他比较欢乐就这样子隐隐走进去他们的蜜枣园在蜜枣园我想说来推看看能够来帮助一些我们的师姐也好让他的儿子能够有个工作因为他也是有在帮他妈妈在种那个枣子园的工作就这样子走进去的时候才发觉说哇原来小农他们在销售水果是这么辛苦那我们不何不来帮助他们如何去行销让他们能够有一个利润在那边而且他们的环境他们的家庭就会改变嘛顺便还可以渡他的儿子出来做环保就是有这一则因缘也不晓得说那个因缘那么好上人说就是跟我们讲说对的事情你做就对了因缘之人就会跑出来真的因缘就自然跑出来了因为一卖就卖了三四百盒真的是卖了三四百盒就这样子也能够让他那个原主了，那个蜜枣的原主是能够说有一个经济不会压力那么大那儿子也看到妈妈这么辛苦也想说能够承担他的事业他现在他儿子也是在承担他的蜜枣园的工作他有就不没那个时间能够找出去鬼混就是这样子的因缘走进去哇你们一趟就从高雄开车开到关渡来很远上次因缘上来是因为我们去台北看一个个案就是一个从戒治所出来的同学
对，是。然后那时候碧秀师姐就是跟我们捧场，意思是说，他也想要寄水果，然后是看我们脸书，然后寄水果。那我们刚刚讲说，那好，那我们菩萨车从台北上来，然后顺道去那个新店看那个同学，然后再绕到花莲去看另外两个同学，就等于说是一个环岛旅行，然后也顺便可以看这些同学出来的他们。去顺便去关怀他们这样子，是那因为这个好姻缘哈，我们就想说，那我们是不是在脸书上先告知大家我们要去北部，我们要到东部出发了，对，水果车要出发了，看你们是需要什么水果。我们上次去摘凤梨啊，那凤梨有限，就是我们那个小轿车真的摘不下去了。我们两个讲说，那我们这阵子存的钱，不然拿出来买一台货车好了。然后就买了这台二手车，虽然很便宜，可是。还算蛮好开的，是就像商人讲那种福人居福地，那我们就是福人开福车，应该这种老爷车可以陪我们长长久久这样子。哇，所以这一趟这个环岛之旅，我觉得其实呢，不仅呢就是让这个物尽其用啦，也让我们的这个货畅其流啦，对对对，那同时呢也让这一份的爱能够还这个全台湾一周，不仅呢把这一份的这个爱送到了这个大家喜欢的这些这个人客哈顾客的身上，那同时我们也去关心我们之前陪伴的这些更生人朋友同学啊，他们现在的近况如何哈。好，回过头来聊一下哈，其实呢今年是我们的慈济的环保30年，那我们的环保呢其实呢不仅就是疼惜大地的资源，而且呢我们其实也把很多的物品回收，那重要的是我们也呢做很多身心灵的回收。我们会这么说呢，最主要是因为其实我们在环保站也是将很多的更生朋友让他们有发展到自己的潜能的这样的一个部分。这个九元师兄也跟大家来聊一聊您跟环保有什么样的因缘。我一路法门就是从环保做起，是因为人工弯下腰去做的做得下去的话，你在走菩萨道路哈会比较顺畅，而且遇到的问题你也才不会说，轻易去放弃，因为在环保的在做的过程当中，是从不被认同，而且还不被看好，这样子在做，我都不会去说啊，人家看我们不。怎样怎样，我不会去想那么多，因为这个是过程。因为我看到我们的前身之间，就是我们的那个高原师兄嘛，花莲的高原师兄，我们的前身师兄，还有我们我的资深杨九的师兄，他们也都是这样子走过来，所以说你在做的过程当中，如果菩萨如果越顺的话，那就不像菩萨了，所以说人家会讲怎样，是因为我们曾经做错事情，而且我们要去承担这一个业，所以说人像您讲的，我欢喜做爱甘愿受，你甘愿做爱怕被折，对不？所以有当时啊，你也甘愿受怕被折，有当时要想着讲，我在做的过程当中，人家嫌弃我们，但是像这我要一路这样子，从2013年9月28日从屏东监狱出狱之后，到现在也将近快五六年多了，快七年了。这个过程当中，现在环保站的工作都几乎是环保车都是我在开，开了我们的另外一个师兄叫祥宇师兄，我们两个几乎我们两个在开比较多，因为不被认同，到现在到最后人家都反而是重用我们，那种过程当中让我。特别蛮有信心的，所以说环保这个过程，我要带我的同学要去另外一个环保站的时候，有的时候还是会被一些人来妈妈些惊啦，但是这个过程当中，我想说，上人也是常在讲，我们如果说不给他机会，谁要给他机会？所以说我当时要会遇到一些问题啦，但是我们都会去想办法去克服，因为机会是自己给自己的，不是别人给我们的，我都是跟我的那些同学这样子分享。九元师兄，要不要举一两个你自己在当下就觉得可能人家是轻轻的无意的一句话，你怎么样觉得刚开始觉得好像好像玻璃掉下去，哇，好像被刺到的。有那有一次就是你怎么去转念，那一种我们的回收物一定会有一些不能回收嘛，不能回收的东西一定要载到我们的乡公所，还是人家那种资源回收，但是我们要送到焚化炉的一些那个卫生那个人力工乡公所的那个收垃圾的地方，对，你要拿去那边丢的时候，有的时候不能说
一点点的东西这样子，一定要说有的时候一个量才会再去丢嘛。还有的有一次我就是把一些不能回收的东西再去要去丢，在那边丢的时候，因为刚好是一些我们的村庄里面的一些邻居，这个人刚回来，你看没有工作在做倒垃圾的工作，工作不开了，然后这都不舍的啦，无工作做你啊看，你甲这人这个做唔到做唔到代志的人就是安尼，今麦咧都不舍。啊，那种那我想说，刚好也、欸、你被听，对聽我有听到那种那种言语、喔、是现在哈、喔嗯嗯、让我听到还蛮好笑，也我也很感恩他，因为有他那一句话，嗯、我现在环保做到这样子。哦，欸、为什么呢？因为那一种在上人常在讲、嗯欸，你如果能够弯下腰去做的，哦、喔，这样子，在做什么事情你都不会被打倒。OK， 哎、欸，就是这样子的因缘，让我想说环保一定要去做，因为上人一直在推，一直在推。环保是，哎、欸，来的用较臭比较重，所以讲，哎、欸，那种会当去忍受、忍辱那一种，嗯、的过程当中修出来的那一种修为会比别人更好。哎、欸，我觉得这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像之前呢、啊，因为，开始哈，我们那可以给我进步哈，一进哈。人家都说你比较有名是六次进出监狱的过程，那其实有的时候是一种恒持、嗯、等于是一种在修炼那个坚持的这个过程、嗯嗯嗯、可能那时候就被打倒，所以你有六次的这样的一个记录。对对对，可是环保人家轻轻的一句话，你不会起那种退转的心情，什么样让你坚持呢？坚持是因为、哦、我就是在看到上人、哦、上人那一种、嗯欸、有当时啊上人都会鼓舞说给我们一定要做环保、哦嗯、一定要去做环保、嗯啊、因为 我当起初杨九的师兄带我去八卦环保站的时候、嗯欸、环保站那一些、回收物回来的时候，看到我里面都还有还有虫呢、哦、还看到那种幼虫、欸、有的菩萨 不敢去碰那种东西，是、欸、那我想说那、欸、这咱也不去做谁会去做、欸、那时候你怎么会马上有这么大的胸襟、嗯、还有那么大的愿力呢？我第一次见到上人的时候，上人是一心多用，这是我亲眼看到一心多用。 我记得我那一年好像是我算是南南海啸是哪一年我忘记了、uh-huh. 就是我们的上人就是会 引导弟子说、哎、你要用什么器材进去国际赈灾、哎哎、国际赈灾、嗯、那有一次那刚好在面会上人的时候、嗯、上人在听我们的报告，而且还要再听国际赈灾的报告，而且还要再听别旁边的师兄师姐、哦、在报告事情，他一心是多用的、嗯、他一心是多用、哦、这么百千万劫难遭遇这一种师父，我这世人我不对这个师父，我要对什么对几种对几个师父、哦欸、就是因为这样的因缘让我想说，上人想要去推我们就要去做，就像现在在推树我们就要去做，我们就 要做弟子的就要是用心去推树。 OK、欸嗯、所以其实是上人的那个得恨、嗯、对对对，让你愿意就是去做，即便有一些的、言语上人家会觉得好像、没有看重你、也或者是说不信任你、但是你却愿意去坚持这件事情。对对对、即便早期你可能比较年轻的时候、比较不那么坚持的时候、那等于是自己在、慈济的道路上你的一个成长、你自己再回过头去看说其实环保置业对你来说、有让你学习功力加强的一个很棒的一门功课咯。对对对对，哇、那真的是很不简单。但是我们现在也要跟所有听众朋友讲、我们的师兄啊，不仅做环保做访视哈，对不对、哈，然后同时呢其实也是推速大师，然后常常说法传法，我觉得这个东西都很不容易。像现在这个防疫期间呢、其实我们也很重要，就是我们希望说能够推广如素。你自己怎么开始如素呢？哦，我入宿的因缘是因为我在监狱、我在监狱的时候是因为第一次遇到慈济的团队走进在屏东监狱、我在监狱那么久、我将近进进出出的时间也将近有快二十年，啊，这个二十年当中就是进进出出、我遇到了很多的、我们的一些佛教也好了，基督教也好了，团体很多、就是没有遇到慈济人的团队。是、但是在最后这几年、在我在屏东监狱就遇到我们的慈济的那个屏东相信的力量团队，就是许云彩师姐跟蔡美惠师姐他们所带领的一个团队，他把上人的法搬进去监狱、我在想说、他们第一节课的时候他们进来的时候就跟我讲，我看
哦，怎么这么庄严啊？如果说有一天我能够跟他们一样穿上蓝天白眼，那那是多好。嗯，啊，他上去在讲课的时候就让我讲说，哎，有一次啊，我的姐姐写信进来，嗯，就说我的妈妈病危通知。我的妈妈病危通知，监狱里面哦，如果遇到的事情哦，嗯，就是最不想遇到就是家里的人出事情。当然，嘿，这是最，因为在他的监狱里面不能做什么事情回馈自己的家人，嗯，不能照顾啊，也不能嘘寒问暖，都不能，嗯，所以说只能做的就是念经啊，抄心啊，抄心经啊，这样子回馈给自己的家人。但是你能够说这个没有用吗？我不敢说这个没有用，但是我们只能说尽量去做。哦，啊，我就也不知道拿什么方法，所以我就当下去询问的我们的蔡美惠师姐。嗯，哦，师姐，我让我妈妈这样，我怎么做？我怎么办？我能够做什么？她灵机一动，就想说，我不晓得有没有办法，嗯，然后我也不晓得有没有用，嗯，欸，你可以试试看看。他说，嗯，你可以发愿去茹素。是，我从那个时候就想说，欸，好像是一只棒头，从我的棒头棒喝这样子，哎，欸，对哈，哦，我还可以去茹素呢。是，我就把茹素的功德回向给我妈妈。是，结果，哦，我接到姐姐的第一封信跟第二封信的那个时间，刚好是将近聊两个礼拜。是，第二封信是姐姐写进来过。妈妈已经脱离危险期，不是好起来，是脱离危险期哦。是，那个时间只有两个礼拜而已。我到第一中心接到之后，马上就开始茹素，嗯。我在茹素的过程当中，那个要打报告，嗯，打报告给里面的主管。为什么？因为那个要申请啊，伙食要另外准备。对对对对，监狱的里面他就是有规定这样子。是，你看哦。打报告上去，那个主管就想说，你还有两三个月就要出狱了，你要做，你都打这个报告做，我就把这个阴影跟他讲。对，主管还蛮好的，好，马上当天就叫那个厨房就多准备了一个素食便当。我从那个时候开始在茹素的时候，嗯，也是会被同房的那一些同学笑，你吃素食，你这边处理一个，你吃素食。对啊，哦，就他们不知道我们的因缘是怎样才会去茹素。对对对，啊，其实，哦，我也很感恩我的妈妈有这个机会让我去茹素，嗯，我才知道说茹素是这么好，嗯，我妈妈就多活了三年。哦，是，这是真的，我不敢对外说她是因为我茹素才这样子，嗯，但是我天天，哦，跪着跟她奉茶让她高兴那一种过程，嗯，是连医生都讲哎，笑开心可以去治百病，对哦，所以我妈妈就多活了这三年。所以每一年的母亲节，下一个礼拜就是我最难过的时候，因为我没有妈妈可以去奉茶，或是，但是一年就是这样子了。我走路去关心同学，同学的妈妈就是我的妈妈，所以我现在的妈妈。有好几十个我觉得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们也可以感受到，虽然说茹素是一份的祝福，嗯，当然就是我们的长辈，嗯，他的这个病况并不等于就是那个画上等号，但是我觉得那份的诚意，对，心意是上达天听的啦，嗯，相信爸爸妈妈都能够感受到孩子，嗯，这个反黑归白的那份的孝心，嗯，那现在虽然妈妈不在身边，但是全天下所有的长者都可以是我们的长辈，对，爸爸妈妈。哇，看到这个师父的转变，嗯，师姐这几年来 您自己觉得这个师兄到底 您觉得他在他身上看到他的特质，刚刚我们真的聊到有一份的坚持，嗯，有一份的诚意，嗯啊，你看到他就是说也许在过去哦，曾经误入歧途，嗯，可是那样相处上，其实我在您的身上完全感不到一分的邪气，真的就是我们可不可以透过这个机会先把那个面罩拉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哦，就我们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才稍微蒙着讲，但是我们其他人其实是戴，但是我们师姐师兄先稍微让大家看一下，好，觉得是这个特质你看到你现在真的完全不一样的那种比如。其实我们两个都是算婚姻的第二春，嗯嗯嗯，我在培训的时候第二次培训的时候才认识他，是，然后当时是因为跟着所谓的品格教育团队去做防毒，嗯嗯，然后那时候是培训，然后就也是因为认识九如师兄原因然后才认识他的，是，然后后来发现说想法一样，哦，嗯，就是为了慈济而做往前走这样子，嗯，那也是因为他对他妈妈那份孝心感动我，然后他决定说我们要同师同志同修这样子，同行菩萨道，哎，同行菩萨道，然后走到现在这样子，是。那他最大改变是那个忍辱，
其实他刚刚没有说到一点，就是说他那时候做环保，做环保他如果说弯得下腰是一回事，然后那时候他是讲说，一开始他是跟我讲说那环保东西那个很臭，那他当时是因为他把他自己当作是那个垃圾，然后上人把他回收回来，他应该要回馈上人说去专心做环保，因为上人把我这个地址回收回来都不嫌弃我，我应该 不能去嫌弃那些垃圾才对，所以他做环保更投入了。是，然后他每次做环保我都觉得说哦，那个东西他能这样搬然后这样做，然后甚至有些东西是别人不敢去碰的，就是包括我啦，我也不敢去碰的。我那时候就是一开始想要知道说啊，这个人到底是改变了什么。其实我不排斥更生人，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更生人他的坏的程度好的程度是到哪里，然后也是透着有时候去陪他去做环保，五点多起床，然后六点去再环保，就这样子去回收四处再环保，发现说这个人是弯得下腰，然后有时候人家对他的那种抱怨跟批评的时候他会讲给我听，但是面对那个当事人的时候他是能吞下那一口气，那是让我最佩服的。然后顾那家豆花店那么热的天气，然后那那个豆花店非常的热，他能在那边坐一整天快十三个小时，然后我发现说这个耐力真的太强了，然后尤其他是在对我们差不多受证之后才正式走入监狱的时候，他对那同学那份心哦，就是他刚讲的他用杨九如师兄对他们怎么去带他们那种精神，梅老师他们怎么陪伴他们的那种精神，他去带这些同学。那像我一开始走入监狱的时候，因为他就那时候不喜欢读书嘛，不喜欢读书，所以认识的字不多。那我呢不一样，我以前可能是对于国文这种东西写作这方面还算可以啦，还算应该是到达及格这样子。然后书信的部分变成是我在写，我发现说那书信就是你写信给那些没有监狱来的同学的信，他负责看，看完之后我负责回。你是秘书啦？我是秘书，对对对，就是他把他的意思想告诉这位同学的意思，我把他转成很顺的文章写出去给那个同学，这样子跟他们沟通交流，然后陪伴，用书信的方式去陪伴他们这样子。然后每一位同学其实常常就有下来这样的话连续四年这样写下来信的同学，就到现在还没有出狱，因为就算关比较久，也是继续在写信当中。然后从这个写信当中发现说其实每一个受刑人他们都有他们的故事，然后真的是他们是找不到方向跟方法去改，而不是他们不愿意改，然后有时候是因为环境造成说他们一定要去，不是一定要，而是不小心走错路，然后想要改没有方向跟方法，然后透过这些信，然后后来我们去戒指所上读书会，然后又去访视同学，然后去关怀他们的家人的时候，发现说我这件事情真的很复杂也很多，然后真的需要我们去做，所以那时候听上人开示之后想说这些事情如果我们这些小兵不去做，真的上人会做不完，所以我们就从那种关怀他们那个家属开始做起。这个同学如果 要出来了，那我们知道的时候，他就会跟我们说哦，咱来看那些同学爸爸妈妈的意愿，刚没有接同学等，像他当初那时候回去的时候，妈妈接受，爸爸 不一定开心，可是妈妈 超开心的，他是有分享这样跟我分享过。那当下我们是觉得说，我们这个同学要出来了，他想要去找工作，他还想回家，希望我们去帮他沟通说他们的家人愿不愿意让他们回家。这个病患在功课啊，问他先关怀父母亲，看他们的状况是愿意让他回去，然后慢慢跟他沟通说这个同学想要回来，你是不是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这样子。对啊，就是因为这样子，我觉得他那种热忱，当然有时候他的想法可能就是想得太美好了，其实他是自己是过来人啊，所以他会同理心想说应该吼每一个妈妈爸爸都跟我妈妈同样，他会这样想啊。其实有时候我们走入家庭，有些爸爸妈妈并不是那么赞成让孩子回家，那我们都会想办法说去跟他沟通说是不是可以给孩子机会，当然也有好的也有排斥的，还是不要的也是有啦，那像我们最近做的 很有
很有那种那个信心跟那个动力的，就是我们一个屏东一个研讨介质所两位同学，我不敢说他们以后是百分之百的好，但是我都是澄清出他们是以后一定是百分之百的好，但这两位同学目前在花莲都表现得不错，然后让我们俩觉得说这个就是我们的动力，他们看到他们好我们就很开心，然后觉得说我们在从他们身上我们学到更多。对啊，哇，这其实我觉得哈，九元师兄跟凤琴师姐哈，这样现在同心同志，那一起同行这个陪伴更生人的这一条路，我觉得中间其实是有一些的挑战，比方说你们要去跟一个一个的同学的家庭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抚慰，这是长时间的哦，而且其实有可能就是人家会说，哎，是不是有利可图？没有哦，大家都是那份的无怨无悔的陪伴跟付出，而且中间还可能踢到铁板。哦，那个整个过程也可能自己心灵会觉得，哎呀，做这么累，有必要吗？会不会有时候也难免会有这样的沮丧的时刻呢？是会的，但是上人要我们是用团队去做，就是我们的当初要成立这个我们的高雄介质所哈，要成立一个团队，就是要先我们的社区嘛，我要跟我们组队报告，组队报告同意之后才让我们去组队。我要很感恩，就是说我们的里面有一个莲香师姐哈，她是承担法医窗口，哦，她就是负责去接洽一些我们的。说法传法的老师就是淑英老师啊，淑娟老师啊，他们都是我们的团队的师姐，哦啊，尤其是他们在说法传法的部分，哦，是远超于我们，啊哎，我们是 只能够现身说法，但是如果说传法的话一定要我们的说法传法的老师来传达比较上人的正确的政治正念的理念，哦，有他们在说，读书会上面是法医方面嘛，哦，啊，后续如果他有愿意想要去参与后续的，我就是走入菩萨道路嘛，我们要先去拜访家里的爸爸妈妈，对，爸爸妈妈他们如果说不介意的话，或是他们有的是他们宗教不同嘛，不，也不能跟我们一起走菩萨道路，但是也最主要是他们的家人都一定会给自己的儿子或是女儿给机会嘛，是，如果说跟他们深谈之后，他们大部分都会接受比较多啦，因为我们要让一个更生人他走出来社会之后，要让他能够在这个社会上不会再走回头路，唯有你要让他是自己先去有一个有自理的能力嘛，他能够有自理的能力，他有堂的探家，他一卡别可以见回头路，你要教他，你要让他补助他，要用钱去帮助他，你何不让他自己去赚，想要去赚钱呢，啊？要去孝顺父母亲嘛，对不对？有的时候看到哦，九元师兄你怎么那么厉害，回去天天跟爸爸妈妈奉茶，因为上人说来不及了，来不及了，你现在不孝顺你的父母亲，什么时候你才还要去孝顺，对不对？我有一次在跟这个屏东，好像是屏东的我们的社工打电话给我说，九元师兄你可以来我们这边，有一个同学他已经癌末了，是因为他是施打毒品而染上了艾滋病，那个艾滋病的病情已经复发，那个已经用化疗都没有用了，我去关心他的时候，他也认识我，因为他也曾经也是有同一个监狱过，他跟我讲说，哦，九元师兄你怎么那么厉害啊，怎样怎样，他跟我讲，我说我就是这样子天天跪着跟妈妈奉茶，所以说我今天来的用意我只能够告诉你说，我们真的要先跟爸爸妈妈说做忏悔，你要跟爸爸妈妈说对不起，你说没有了，等我要走那一天我再讲，我再跟我爸爸妈妈忏悔，我就分享我妈妈要走的那个时候的过程，我妈妈要往生的前一天，他还跟我讲话的时候还很清楚，但是等他呢晚上要走那个病情或者发作的时候要往生的时候，他是连你在跟他讲话他就没有回应了，他是整个人在上气接不了下气，你在跟他讲什么他也没有办法回应你了，我就用这一段分享给他听，我说你真的要及时，对，结果我们那个时候刚好是在浴佛节，就是把浴佛搬到病房去，当面跟他让他浴佛，而且让他跟他爸爸妈妈忏悔，是还来得及跟爸爸妈妈忏悔，我就想说像这样的因缘让我再走入在一些更生人的身上，我就想说你看如果说我们今天没有去做的话，他也没有办法跟他爸爸妈妈忏悔，对，所以说我就跟我自己讲，
这一种任务这一种工作、嗯、我们不去做谁要去做、嗯欸、这也是一种使命、啊、是舍我其谁、哦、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方式，就是我们人文的很多的素材也是您进入在监狱当中会用到的、哦、我们的月刊、哦、也许我们的月刊、哦、是我们每一期、哦嗯、如果说凤琴师姐在回复我们的同学的来信的话、嗯、他们都会主动说、嗯、师兄我可以拿一下我们的月刊吗、嗯哦、我在想说我在监狱里面、哦、很少看到月刊看是因为我们实际走入监狱的时间没有像一般的别的宗教团体那么早走进去，所以那个时候没有看到月刊，但是在这几年你可以去看看每一个监狱、嗯哦、每一个监所绝对都会有我们的月刊、嗯、为什么？因为月刊真的很重要，你看我们的月刊可以改变一个高原师兄、嗯、蔡连任师兄还有高兆良师兄、嗯、他们都是因为有我们的月刊而改变的，炯元师兄也 是因为我在监狱里面看到月刊，就是看到我们的上一期就是钟启斌师兄、嗯哦、他们第一他们是屏东监狱第一期的同学、嗯、我就是看到那个月刊的时候就想说、欸、里面这个月刊如果是我的话那该多好、嗯、我想要做好人，我想要去做好事、嗯、我想要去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但是有了谁可以给我们机会吗、嗯、但是机会是谁给我们，是要自己给自己、嗯、所以我就给我自己讲，我要给自己三年至五年的时间，我一定要做给人家看、嗯、我让我的妈妈走出去的时候人家说我连家现在做得这么好呢、嗯、尤其是我爸爸，我爸爸是、嗯、当初是最不看好我的，但是他现在如果出去人家跟我说你们今天做什么，我们今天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那一种喜悦是让我们让我的家人安心、啊、是我们给他多少的钱财、嗯、没有用，是给他安心是最棒的，没错、嗯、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真的我们哪一天翻开来哇，其实呢师兄自己本身也是这个月刊里面的主题人物哈，当然也透过您的故事去影响很多很多的人，那包含了我们的慈济月刊，当然我们的大爱电视台，刚刚也说你的会客室里面有很多的内容，你现在也是在分享的时候也都会来播出，其实我觉得人文的力量哈，其实也是在我们教化过程当中其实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当然呢我们要很谢谢你们在这一条路上坚持自己的那个更生团队的这样的一个陪伴，当然这条路确实是需要一个团队，对，大家一起做，这样我们才能够走得长久，一个人走得快但是一群人才能够走得久，对，当然也是需要说有很多法的这样的一个坚定我们的道心、嗯嗯、所以也因此呢就是文法心法的这个部分呢也是很重要的，像你们开车来那一台那个货车上面你们一路环岛一路也是有上人的法陪伴嘛，对不对？对 对, 对你们都听什么上人的那个黑色的福我们那个妙法莲华经的续品嗯嗯福护足啦哈，也是很方便，但总而言之就是说他一路上精神的力量，精神这个是很重要的、嗯、对对对，然后再加上我们生活当中的例行事理相印证、嗯、好，我们菩萨道上呢也有许多的好因缘善知识在陪伴在身边、嗯、我们做慈济才能长长久久。那今天呢这一台幸福蔬果车呢是来到了我们的关渡大爱台，再给大家看一下、哦、希望哪一天我们的听众朋友也可以看到这台车在您的社区当中，那也很谢谢我们两位呢今天其实一大早来了，对，很高雄开很久的车嘞，尤其我们的那个幸福水果车、嗯、我们所卖的一些余额我们有拨10%、嗯、就是在帮助我们的一些更生人就业，而且我们的反毒的那些基金、嗯、我们都是靠着卖水果这样子、嗯、如果更生人他们有什么需求工作一定要有摩托车，我们在找摩托车的时候就是钱要从哪里来，钱要我们自己想办法、哦、我们就自己想办法，但是这些帮助他的时候不是说哎，这给你、啊、你就、哎、好像是理所当然的那、嗯、要让他有一种责任说我以后也是要用同样的方法去帮助另外一个更生人站起来，这是我们传承法脉、哦、是哎。等于也是说这一个不是那么轻而不是理所当然可以拿到的，他必须要有一份的责任、嗯哦、我今天有责任，我
拿了这个是我觉得是十方给的一份的爱，对对 对, 对，那我就要把这份爱好好善用，对，同时也要再传下去，哎、把爱传下去。就像当初杨祖龙师兄如何带我们，我们的屏东蔡美惠师姐他们如何去引导我走菩萨道路，我现在就是把那一份的一样的同样的工作再传承下去，是这样子，是好，所以真的希望这份的好姻缘代代相传。好，今天真的很谢谢炯元师兄，还有凤琴师姐。谢谢谢谢，拿着你们的水果跟大家 say 好，好说再见吧，拜拜。有你给我十足的电力，就不再担心，变得有勇气了。当世界都变了，人心都淡了。过去的那个做唔对的所在吼，即马拢全部拢无啊，啊即马都拢做足好个，啊，我想我哦，真轻松。种种原籍的弥补形象，先前的他进出老多次，伤透父母亲心。走在前面，让他们在后面如果想要改变的话，他们才不会说什么。哎，我今突然没见，我见没。带着爸爸奉茶谢其恩，他们要告诉这群受刑人，形象永远不会。